别往嘴里炫了，宝贝儿。用这个划船器去做一个空腹有氧，需要注意以下4点。第一个就是你划完以后腰背发酸，那么你肯定是弓着腰做的。这个时候的话呢，你需要将你的腰背保持挺直，手往你的小腹方向拉。第二个就是你练完以后，你会感觉自己的脖子发酸，斜方肌这个位置不得劲儿，那你很有可能就是这样耸着肩拉的。所以呢，你需要将你的肩膀下沉，脖子伸直，3、2、1，手往你的小腹方向拉就可以。第三个就是你的整个膝盖会发酸，膝关节是内扣了，所以才会导致你的膝关节发力。你要记住啊，是你的脚尖、膝关节跟你的肩关节3点为一线。第4个，如果你的小臂这个部位特别的紧张，那你的手肯定是抓握力特别强，你只需要用你的4个手指轻轻勾住它，然后再去拉就 OK 了。我入手的这一款是野小兽的品牌，颜值高，还可以折叠，还可以拉着走，方便收纳。占地面积只有半个平方，有需要的朋友直接抖音橱窗搜索划船器即可，推荐给你们。